我天啊，真的，普通话零级，普通话零级学者现在在当 MC 了，历史重大事件。芒果music player，好啊！音乐玩家来我的地盘开网吧，大家好，我是罗岩。 有什么感想吗？我这两天真的觉都睡不好，天天背台本了。我真的，因为第一次做 MC， 然后第一次采访我的前辈、我的学姐，所以说真的，我的妈呀，紧张的要命，真的。其实我在之前的时候就一直觉得 MC 是一个非常难的职业，然后在我没有准备的。 准备好的情况下，我是不会去轻易踏入这块宝地的。但是呢，没想到这个机会这么快就来了，啊，太紧张了，真的，现在就非常紧张，我真的，而且这两天一直催眠自己，没事，罗岩，你可以做好的，但是尽力而为，尽力而为。 然后很感谢节目组这次给了我这个机会啊，当 MC， 总之感谢照顾，我会努力的。音乐玩家来我的地盘，他不是那么的，先打个招呼吧。 各大网友们，各大粉丝朋友们，一定不要像我这么紧张，紧张你就发挥不好，千万不要像我这样，像我抖得不行，我等一下我也不知道我到底抖不抖，反正我尽量我不抖。不要像我这样啊，这么胆小，千万不要。你在任何场合都要大胆发言，大胆玩，不要有什么顾虑，不要像我这样啊，一个非常的反面教材。音乐玩家来我的地盘开轰趴，我是。 说话押韵，掌声英俊的，如果不是镜头，我不会撒娇的啊，我平时不是这样。罗岩哥很会撒娇，可以让他撒娇，对，真的很会撒娇。如果不是镜头，我不会撒娇的啊，我平时不是这样。在这边啊，是这样的。音乐玩家。 说话要讲三分钟的，乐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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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乐
音乐玩家，祝大家生活甜甜蜜蜜，充满活力，寻寻觅觅发现奇迹，一心一意开天辟地。